百货公司顶楼怎么有海盗船？而且坐一次只要50元。今天带你们来大力乐园开箱，这里的交易方式是用汤姆熊铜板，全部设施的玩一遍也才170元。海盗船真的很好玩，给我晃超高，爱死！有带小朋友来的话，可以坐这个单轨列车哦，速度不快，所以你可以慢慢的欣赏高雄市景。傍晚来的话，还可以看到夕阳哦。不怕头晕的人可以玩这个太空争霸战，我觉得很赞，因为可以自己手动控制高低，风景也很不错。大力乐园介绍给你，拜拜。